我想你来的正是时候。不，我想你来的正是时候。系统时间23时47分15秒，你很准时，卡夫卡。艾利欧看见的未来是不会出错的。刚刚的爆炸是怎么回事？这也在他的剧本里吗？在。系统时间23时44分59秒。 爆炸产生的脉冲造成了主控系统的大面积瘫痪，是你做的？反物质军团干的，他们在两个系统时前全面入侵了空间站。我们需要和军团交手吗？不知道，艾利又没有说，那这件事就不重要。嗯，明白了。那么从现在开始，行动由我接手。收到。 这次能让我玩得开心点吗？之前几次的行动都很无聊呢。抱歉，今天的任务非常枯燥，仅仅是把目标放进去而已。但想要找什么乐子，我都不会拦着你。毕竟，艾利欧没写在剧本里的，都无关紧要。
反物质军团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弱了？我能用来的兵力就这么多了，你也不想这里被军团的主力盯上吧？只有这种货色，拖不住星穹列车那伙人吗？ 这是谁？黑塔。嗯，这么年轻吗？我记得上一个琥珀记他就很有名了，至少100多岁吧。他可是天才俱乐部的人，智识博士尊的令史，长生不老、返老还童都不在话下吧。哼，我记得俱乐部历史上80多号人，大约一半都是寿终正寝的，不是还有个只活了十几天的？ 我知道这个人，他是寂静领主，波尔卡卡卡木。你看，他的面部是空的。这人曾经在全宇宙范围内销毁了自己的画像和雕塑。我没兴趣了，快去办正事。 这是赞达尔，赞达尔一桑园，历史上第一位天才。 那个传说中制造了博士尊的人，是他。如果传说属实，那么他就是创造了星神的男人。最好传说不实，我可不想当赞达尔猎手。 这白胡子老头是谁？不认识，俱乐部的人。 这是谁？不认识。哼，银狼，看，是罗斯姑母，你的老对手。唉，我说过了，那时我不知道是他。就是那一战，让艾利欧看上了你。 宇宙里居然有人能破解罗斯姑母的程序，先是罗斯姑母，再是黑塔，宇宙中怕是没有人在这么短的时间里连续招惹2个天才了，命运使然呢。看来我才是命运的奴隶。 该动手了。
美妙的时光总有尽头，该说再见了。不，索性都干掉吧。替人擦屁股可不是我的工作，你说对不对，卡夫卡？好了好了，你把它丢哪儿去了，银狼？随手打的坐标，没什么讲究。你很关心那只虚族的去向吗？不关心啊，只是不管看几次我都会想，你的手段还真是不可思议。修改现实数据而已，不值一提的小把戏。你刚刚看什么东西那么津津有味，也给我瞧瞧。黑塔的玩具，空间站收藏的奇物目录，里边有很多有趣的东西。比如？有一把枪，能给他准星里出现的生物打分，从零到一百不等。这哪里有趣了？你不好奇自己会得多少分吗？我还挺想知道的。好啊，要是顺路的话就去玩一下吧。目标地点在哪儿？沿着左边门后的回廊继续深入，有个放置了某种奇物的房间。他能告诉我们星河在哪里。前面是空间站的核心区域，反物质军团的虚族会很多。好。
听，有什么东西在前面。看来被埋伏的是我们，可惜被包围的是他们。记住还能呼吸的感觉。快就上钩了，站好了，索性都干掉吧。快去上钩了，来点刺激的。一个人都没有，疏散做得相当彻底呢。是黑塔亲自下的指示吗？看访问记录，那女人都大半年没登陆过这里了。避难工作是由代理站长，一个叫艾斯达的人指挥的。没听过的名字啊，艾利欧好像说过我们不会碰上黑塔，看来他是真的不在。星河在哪里？艾利欧的剧本没有提到星河的具体位置，也就是说在他看到的未来里，我们并不是通过物理移动手段找到星河的。这空间站里匪夷所思的东西那么多，有这样的奇物也不出奇。用奇物隐藏奇物，的确是那女人会干的事情。哎，你翻了那么久目录，想必有头绪了吧？必要的线索都有了，接下来只需要一点小小的技巧。帮我调查下房间里的终端设备，奇物或许就在里边。好，看你表演了。
哎，这个终端的存储设备不见了。这是监控室，山库跑路一条龙，业内传统了。帮我调查下房间里的终端设备，奇物或许就在里边。整个空间站都在监控画面里了，但我没看见星河。就算有也是陷阱，黑塔的收藏不可能对外展示。你还是过来吧，这样调查一点也不效率。所以你有什么妙计？我洗耳恭听。直接把监控系统黑掉了事儿。哦，原来如此，黑塔的收藏一定独立于系统之外，所以不受影响的就是目标。简单粗暴，但行之有效。你看，找着了。这是什么？奇物编号211，视野盲区，一个简单的偏折光场，让区域里的事物不容易引起注意。但只要别的东西不再显眼，它就露馅了。黑塔用这么简单的小玩意儿藏他的宝贝？越简单的手法越不容易识破，这不是我们的座右铭吗？又多了个怪东西。数据上看只是普通的全息影像，但它加了层壳。穿过去看看呗，不要紧，咱俩不会折在这儿的。这点子有意思，不愧是天才俱乐部的人呢。星河就在眼前，抓紧时间。有套独立的防护系统，看来对黑塔而言，星河不是寻常的藏品呢。取得出来吗？当然，在骇客领域，就算天才黑塔也不是我的对手。好啊，那载体的准备也拜托你了。载体准备好了，你来决定吧。嗯。艾利欧说过，这个选择会改变很多东西。艾利欧也说过，做出这个选择的人必须是你。要给他一个新的名字吗？嗯，就这样吧。他还记得多少？至少会记得你。该起床了。好了，你还记得我？听我说，你的脑袋里现在一片混沌，你不清楚自己是谁，为什么在这儿，接下来要做什么。
你觉得我很熟悉，却不清楚该不该信任我。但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要走了，要把你一个人丢在这个空间站里。所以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不用再思考过去，也不用再怀疑自己。听我说，接下来你会遇到很多危险，身处可怕的困境，但你也会遇到许多美妙的事情。你会拥有像家人那样的同伴，开始做梦也想不到的冒险。而在旅途的尽头，所有困扰你的谜题都将会解开。这就是艾利欧所预见的，以及你将抵达的未来。喜欢吗？这就对了。听我说，记住这一刻的感受，只要心中有方向，你就一定能抵达故事的结局。哼，我就是喜欢这样的你。还要说多久？按照剧本，星穹列车的人就快到了，我们不该跟他们照上面。我知道，英郎，再一会儿，就一会儿，时间快到了，我该走了。听我说，很快就会有人找到你，放心跟他们走吧。除我以外，你什么都不记得。当你有机会做出选择的时候，不要让自己后悔。这个人的坐标不是由空间站发出的。都这时候了还计较啥呀，这个大活人就在我们眼前，总不能是假的吧。心跳快得我都很微弱。三月，准备做人工呼吸。啊，我没什么经验，但你来吧。停，住口，人醒了。你没事吧？听得清我说话吗？记不记得自己叫什么名字？那可麻烦了，能努力回忆一下吗？你的名字是……你好，我是丹恒，这是三月七。这座空间站遭到了反物质军团的袭击，我们是受艾斯达站长的委托前来救援的。毁灭纳努克的打手，你们运气很好，最危险的绝灭大军不在附近，来的只是一群四处作恶的散兵游勇，我们很快会把入侵者消灭掉的，不用担心。对啊，粉色头发，个子小小的，很可爱的女孩子，黑塔女士亲自任命的代理站长。那个孩子也太没威信了，连员工都不知道她名字。返回主控舱段，艾斯达站长和及时疏散的研究员都在那里，星穹列车也停在那附近，所以不必担心怪物的袭击，我们会解决这次危机的。我和丹恒是星穹列车的成员，请多关照啦。列车与黑塔女士有些来往，因此我们时不时会在这里稍作停留。结果桌上这么大的事，正义的列车组可不会袖手旁观。你没见过吗？列车时不时会来到太空站的。那是一辆神奇的列车，拥有开拓星神的力量，能够在星海中穿行。等回到主控舱段，我指给你瞧。你和三月一起回去吧。防卫科的阿兰在这附近失去了联系，我得把他带回去。嗯，也行，那你自己小心哦。要不你把这个拿上吧，军团在太空站疯狗似的乱窜，返程的路也不安全，还是带点防身武器为好。
只是个建议了，没事，你有我呢。这里到处都是稀奇的玩意儿，也就是所谓的奇物。唉，黑塔收集这些东西又不用，净隔着吃灰，也不知道图啥。别看了，快走快走。反物质军团，这帮疯子流窜过来了，看我上去揍他！要开始了。速战速决吧，尝尝这个。呵呵，人不可貌相啊，你还挺习惯战斗的耶。我们坐中间那台电梯下行去主控舱段。那段路你熟吗？说起来你穿的也不是空间站的制服，你真的是这儿的人吗？失忆了吗？
看来还是受了点伤。算了，咱也不问了。走吧，送你回去。不好，本姑娘出门怎么可能会输呢？尝尝这个，不痛不痒，不许跑，该我出场了，看我的，速战速决吧。也该认真一下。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乖乖站好，舅舅给你加个祝福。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
看起来不错。啊，我就知道。不是我干的，一定是反物质军团的错。唉，要是万能的丹恒老师在就好了，他懂一堆莫名其妙的东西，没准连电梯也会修。那个我不会。喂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比我们还快？我走另一条路，从上面一层绕过来的，正好在监控室看见你们。阿兰也在监控室。他受了点伤，但没生命危险。啊，你找到他了呀？阿兰他知道这电梯怎么回事吗？既然是防卫科的负责人，应该知道吧。那我们去和他会合吧。现在本姑娘出门怎么可能会输呢？速战速决吧，长城这个你们是一起的吗？对呀，我和他都是星穹列车的成员。哦，是黑塔女士请你们来支援这里的吗？巧合而已，黑塔委托列车寻找的一切到手了，我们按照协议返回交付，不想正好碰上了遇袭现场。反物质军团为啥会盯上你们？我看他攻击的目标就是空间站，对星球地表毫无兴趣的样子。我也没什么头绪，军团来得十分蹊跷，站内的防卫系统突然失效，没过多久那些家伙就出现了。
小姐，艾斯达站长第一时间组织疏散科员，我本该负责掩护所有人撤离，但没想到最后还是大意了。不要自责，你伤了腿和惯用手，藏身在这里避开与军团正面交锋，这个判断十分冷静。对，大部分科员已经去避难了，当务之急是返回主控舱段组织反击。所以你知道电梯怎么用吗？它启动不了了。撤离完成后，为了防止军团进攻主控舱段，电梯的权限暂时封锁了。艾斯达小姐委托你们来找我，应该有给你们解锁的密钥吧？好像是给了我一张卡。三月，我不记得放哪儿了。你，啊，我找到了。我该，既然密钥找到了，就赶快开始吧。电梯的权限用那边的操作台就能解锁。走吧。等一下，我只开启了最上层的电梯口，从那里走。绝对不能让军团利用电梯侵入到主控舱段，我必须优先考虑科员们的安全。烦请各位多绕一点路，有劳了。什么各位啊？你不一起来吗？我行动不便，会拖累你们，我就留在这里，在你们成功抵达后再次封锁电梯权限。你不必担心会拖后腿，封锁电梯权限一事在主控舱段也可以进行操作吧？就是啊，我和他两个人不也这么过来了？再加一个单横，不至于不至于。反物质军团就交给我们，阿兰你只要跟着我们顾好自己就行了。谢谢。现在后悔已经迟了。速战速决吧。亮晶晶的，
上结拜。之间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，破！让开，我无意挑起争端。该我出场了。要开始了，看看看看有没有亮晶晶的。这里桥关闭了。嗯，这样多多少少可以拖延敌人一会儿。争斗并无意义。我还挺能打的嘛。偶尔也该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碰上我算你们运气不好。速战速决吧。就是现在。晶晶的是光锥吧？这不是星际和平公司内部才有的稀罕货吗？不，光锥是流光逸庭的技术，由于它能将记忆随身携带，是非常厉害的强化类器物。据说公司花了大价钱买下了使用权，但黑塔怎么弄到手就不好说了。这几张光锥的来路是正当的，我只能说到这里。你们先带上吧，它对战斗很有帮助。
就到电梯口了？一路上也没遇到多少敌人吧？话一出口，我就觉得大事不妙。说明你成长了，三月。切忌冲动行事。乖乖站好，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要开始了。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来送你上路。轮到你了。让开，我无意挑起争端。生死虚实，一念之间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破！我还挺能打的嘛。争斗并无意义。不许跑。偶尔也该认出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让开，我无意挑起争端。生死虚实，一念之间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破！看我的！速战速决吧，轮到你了。每次都搞得这么惊险，不过回来就好。
小三月、丹恒，辛苦你们了。啊，姬子，你早点来嘛！最后那票反物质军团和蝗虫似的，咱可是用剑的，打起来多费劲呀。来得早也没用啊，我的轨道炮倒是能打掉一片，不过黑塔回来看见空间站这模样，非找我们算账不可。你没事吧，阿兰？艾斯达很担心你。哦，我没什么大碍，伤口包扎下就好。谢谢你们，我先向艾斯达站长汇报情况去了。再见。嗨，初次见面，我是姬子，星穹列车的领航员。也就是说，列车怎么行动都听他的。这一路过来，小三月没给你添什么麻烦吧？你想好再回答哦。嘿，咱是年轻人，就该朝气蓬勃，勇往直前嘛。他这个人挺有眼光的，是吧，丹恒？我有权保持沉默。年轻人就是容易打成一片，看来你们已经相当熟络了。走吧，艾斯达可担心你们安美丽，冷静下来，想想她遇到这种灾难会怎么做。十杯咖啡，一粒药片。这咖啡好苦，苦死了，苦死了。姐姐，你在哪儿？我真的好害怕。莱斯利，师父，我得出去，我得去给莱斯利发消息。臭小子，头脑不清醒是吧？你要想出去，先从我这把老骨头身上跨过去，看我不好好揍你几下。别逃，你。
记了，你看到了吗？历史总是在重演。历史，古恩，空间站面对如此大的动荡，我还是第一次看见。希拉，你会回来救我们吗？母星，我的母星，我不明白您所说的意思。没有关系，希拉如果能听到，他会明白的。投射雷达跟踪正常，遥测信号频率偏高，必须维持在平均水平。根据预测，军团即将进行10个波次以上的连续袭击，大家扛住。艾斯达站长，我们回来了。你们平安回来了就好。阿兰刚刚来过了，收容舱段的事他都告诉我了，还有他的伤，多亏你们的帮助。灾难当头时，越发体会到科员才是空间站最珍贵的财富。我们对突发事件的准备实在太少了，忽略了安保和战斗人员的建设。倒是你们星穹列车的成员，个个身手不凡。空间站当下情况如何？目前状况还在控制之中，安保系统受到的破坏很轻微，入侵者只改写了少数核心数据，因此很容易修复。潜在的风险在于科员们，他们非常信任黑塔女士，根本没想过空间站会被军团攻破。相较于肉体的伤势，精神上的恐慌更加可怕。我们去和科员们聊聊吧，这种时候大家都不希望空间站的内部再出现意外。你试过联系黑塔了吗？我发了很多封信件，全都石沉大海。妻子小姐了解他的，空间站就是他收容追随者和奇物的仓库，完全没放在心上。我就知道。没关系，我也会向黑塔发信，说他要的奇物我们带来了，至少这个对他还有点吸引力。那就帮大忙了。你好，有什么想知道的？这是空间站黑塔，其所有权嘛，当然归属于尊敬的黑塔女士本人。黑塔原本只是作为奇物和仪器仓库而造的，但黑塔女士允许她的追随者们参与管理和研究，这里就逐渐变成了一座科研基地。你们经过的收容舱段收藏着诸多奇物和仪器，是最核心的研究场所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主控舱段则是空间站的控制中枢。据说空间站里还藏着黑塔女士的私人密室，里面封印着最珍贵、最稀有和最危险的藏品。就她的性格来说，这很有可能。唉，很多事她都没告诉我这个站长。我是空间站黑塔的站长，但其实不过是替黑塔女士代为打理的管家罢了。黑塔女士是个天才，
不过，如何管理各抒己见的科员，如何直接又不失礼貌地代表空间站回复博士学会的种种刁难，这些超出了他的能力范围，但恰好我能处理这一块。嘿嘿，学者们可比家里那些调堂废更的老家伙好对付多了。他们再怎么念叨，天文学只是观测的学问，并不能创造经济价值。哼，见到黑塔女士，还不是大气不敢出。不管什么难题，只要说这是黑塔女士的意思就行，毕竟黑塔本人就是智慧价值的象征。唉，多亏了她，我才能数着星星睡觉，不然就得回去继承家业了，光想想就觉得可怕极了。哦，阿兰去休息区包扎了，他很有自知之明，要是他还硬撑，我肯定要好好骂他一顿，我真的很生气。明明所有科员都完成避难了，他还不服从命令，非要再次搜查收容舱段。我知道他是不想放弃任何一名科员，防卫科对他来说不仅仅是一份工作，阿兰那家伙根本不在乎受伤，他只在乎自己能不能保护别人，只有这样他才会感到自己获得了认可。哎呦，我也不是不理解他的心情，但还是希望他更重视自己啊。黑塔女士吗？她是天才俱乐部的会员，得到智识星神青睐的天之骄子。博时尊诞生以来，这样的人总共也才84个。所以，黑塔女士超级任性的，她只做自己感兴趣的事，一旦失去兴趣就立刻走人。这座空间站就是这样的产物。啊，前不久我借出了一份他的手稿作为资料参考，应该还在主控舱段里，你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看看。唉，和你聊天，我的心情似乎也平静了一些。果然多和人交流，心情就会变好。怎么了？你好像很好奇啊。是一辆在宇宙中行驶的列车，如果要进一步解释，我会说星穹列车是开拓星神阿基维利曾搭乘的列车。至于开拓、星神、阿基维利分别是什么，等这里的事端平息了再聊。你也不想突然被一大堆名词怼在脸上吧？光锥是流光逸庭的发明，这群记忆星神的追随者通过提炼记忆片段制成光锥，让记忆得以留存。你一定想到了吧，光锥既然能保存记忆，也就能保存经验和能力，所以光锥是非常珍贵的奇物，在星际和平公司是二级管制流通商品。据我所知，只有星际和平公司获得了流光逸庭授权的光锥化技术，不知道黑塔和流光逸庭做了什么交易，根据他的性格，多半不是走正规途径弄来的。珍惜每一片光锥吧，他们对于原主人来说是非常重要的记忆。我对你的身份一无所知，但我很熟悉你的气息。对你嘛，我有些许猜想，但一切都无从佐证，因此先保留这个小小的秘密。你很在意自己的过去吗？我倒觉得你是比起过去更在意未来的人。可能因为我是这样的人吧。有问题随时来找我。科员的安抚就拜托你们了。如果有其他疑问，也欢迎来找我和姬子。
如果我能走，我没事，这点疼痛真的不算什么，我早就习惯了。况且为了保护大家受伤，本来就是一件值得自豪的事。我刚刚说的那些话，你别告诉艾斯达站长。还是有个别科员遭遇了不幸，其他大部分科员只是受了轻伤，但我担心的是他们的精神状态。
大多数人都是仰慕黑塔女士来到空间站的，现在联系不上她，也没有余地让他们联系家人，只希望他们能挺过这次危机。我认识艾斯达站长的时候，她是个大集团的富家小姐，她对我有恩，所以她去空间站的时候我也跟来了。我不是很懂科研，但能保护真实研究的人们顺利完成他们的研究就足够了。希望这场风波尽快过去。退下摇杆，阿尔弗瑞德。抱歉抱歉，我认错人了。麻烦你了，年轻人。我们在进行卫星摇杆的预调试，我按住监测信号的按钮，你按我说的步骤来推摇杆。先说摇杆的方向，上是频谱仪，下是滤波器，左是参考电瓶，右是衰耗器。我们的预调试有三个步骤，打开频谱仪，再是衰耗器，最后把信号输出到滤波器上。内容有点多，都记住了吗？那我再说一遍，摇杆的方向，上是频谱仪，下是滤波器，左是参考电瓶，预调试有三个步骤，打开频谱仪，再是衰耗器，最后把信号输出到滤波器上。准备好了吗？完美，谢谢，帮大忙了，年轻人。原本负责这块的科员阿尔弗瑞德，他刚刚在收容舱段没有回来。亚伯拉罕跟他关系不错，我还不知道怎么跟他说这件事。当务之急是保住空间站，先专注于眼前的工作吧。
我要走，我要逃，我要离开这里。不，我逃不掉的。逃得过昨天，逃得过今天，也逃不过明天。你看看，障碍判别终端已经记录了142,856次攻击，下个数字将是142,857。我坚定地相信着，等我看到了这个绝望的美丽的走马灯树，我的人生也走到了走马灯的最后。多么有哲理的话语。没错，当你愈接近死时，愈会意识到当下才是生的时刻。我要打起精神来，谢谢你，好心人。请受伤的科员切勿随意移动。小姐，3月7小姐，丹恒先生，听到广播后请速至主控制台，艾斯达站长正在找你们。我还挺能打的嘛。本姑娘出门怎么可能会输呢？不许跑。你在打？早点给你个痛快。时间还早，现在去哪儿？我方占据优势。
指令。完毕，收网标记激活，接下来就是愉快的反击时间了。时间还早，现在去哪儿？乖乖站好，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坏蛋，报上名来！时间还早，现在去哪儿？大爷，切忌冲动行事。看来
该是赶上了，一点心意而已。切忌冲动行事。要开始了，尝尝这个。吃药了，好多了。争斗并无意义。速战速决吧。无可救药，睡一觉吧。时间还早，现在去哪儿？你们坐列车走。嗯，我留下。可，我们走。通讯断了。要回去吗？提醒一句，那是末日兽军团的对星体兵器。这空间站是黑塔建的，绝灭大军不出手，这里不会有什么大碍。可咱们也不能就这么跑了吧。末日兽撕开防护罩易如反掌，黑塔不在这儿的防御系统对反物质军团来说太过脆弱。军团拥有星神纳努克的赐福，他们有备而来，这里的人是守不住的。所以我们才必须离开，而且要带上他一起走。嗯，这样吗？他很关键。他是破局之人，当然我也可能弄错。既如此，好吧，接下来该怎么做？这里是检修科员工作的支援舱段，能通往最近的月台，我们去那儿和瓦尔特会合。杨叔，杨叔也来了，他不是留在车上了吗？星穹列车的行车仪上及时记录我们的行迹。空间站的动静这么大，瓦尔特先生不可能注意不到。嗯，我敢保证，你们的杨叔正在赶来的路上。现在的话，只是末日兽，目前还能应付。但如果毁灭的令石也来了，先抓紧离开这里吧，之后会跟你好好解释的。
并不意义。哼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逃不掉的。现在后悔已经迟了。出口在那边，
怎么过去呢？用配控装置转换赤力桥。蒸发大财，牌是无定式，越急越没戏。财运亨通，
我想你可能还不明白，人类从不掩饰掌控星空的欲望，当然也包括我在内。财运亨通。手痒了，来一局吧。切忌冲动行事。乖乖站好，舅舅给你加个祝福。偶尔也该认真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速战速决吧，生死虚实一念之间，洞天幻望长梦一绝。破！哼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
接下来都是为你准备的。我想你可能还不明白，人类从不掩饰掌控星空的欲望，当然也包括我在内。不许跑！争斗并无意义。要开始了，尝尝这个。速战速决吧。也该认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不许跑。哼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来点手气，逃不掉的。乖乖站好，舅舅给你加个祝福。要开始了。闷声发大财，啊！战斗是一场精密的设计。
气不好。轮到你了。好，还不嫌晚。战局如牌局，见机就行事。也该认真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逃不掉的。我还挺能打的嘛。本姑娘出门怎么可能会输呢？仔细的修理修理，我当然是来者何惧。也该认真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逃不掉的。我想你可能还不明白，人类从不掩饰掌控星空的欲望，当然也包括我在内。碰上我送你们运气不好。财运亨通，看见月台了，好耶！列车还没到，保不准就在附近。我视力好，先去瞅瞅。
等等，三月。末日兽居然真的追过来了。你下来啊，都小心了。切忌冲动行事。哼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切忌冲动行事。修理修理，逃不掉的。不许跑！生死虚实，一念之间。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破！你在打？争斗并无意义。靠上我送你们运气不好。也该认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挑起争端，该我出场了。可要仔细的修理修理。人类从不掩饰掌控星空的欲望，当然也包括我在内。碰上我送你们运气不好，乖乖站好，舅舅给你加个祝福。要开始了，尝尝这个。战斗是一场精密的设计。
儿也该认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哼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我送你上路，逃不掉的。出场了，生死虚实，一念之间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，破！本姑娘出马，怎么可能会输呢？速战速决吧。可要仔细的修理修理，一个一个来。碰上我算你们运气不好。都是一场精密的设计，已经没事了，换个地方说话吧。这里是空间站。机子应该在附近吧。你醒了，我让小三月他们留在列车附近照看一下，时间差不多，我等的人应该快到了。我才走了几个月啊，空间站就搞成了这个德行。你回来了，黑塔。这位就是空间站真正的主人，天才俱乐部第83席黑塔。介绍我就好好介绍，提什么俱乐部，我那么多非凡成就，哪个不比第83席好听？
你现在才反应过来，你们搞得天翻地覆的地方是我的私人财产，现在星河是这个小鬼了。那我得好好看看。哼，真是神了，为了拘束这颗未启动的星核，让湛蓝星免于灾祸，我造了一整座太空站，有人却返璞归真，用这小鬼一具身体就搞定了。怎么做到的？而且星核在他体内还很稳定。是啊，这小家伙的体质真奇怪。你可以走开啊，我在和你叫什么来着，妻子讨论科学，科学是客观存在的，没什么好避讳。就你的处境而言，我觉得你在场听听是件好事，毕竟我有一大堆和你有关的计划。说到这里啊，妻子，我能拿它做点研究吗？这我可不能做主，你得问他自己。这小鬼还挺有经济头脑，我蛮中意的。你别太欺负人家了。我现在感兴趣，什么都愿意迁就。身体里有颗星核，哎，多有意思啊！谢恩吧，我出手帮你，这可是星际和平公司花钱都请不着的服务。明白了吗？黑塔想让你留在他的空间站呢。哎，别，要严谨，只留一阵子。我做完研究，或者做到一半没兴趣了，这小鬼就得走人。之后呢？之后关我……你知道你还有另一个选择，月台上停着一辆星穹列车，如果你愿意，可以跟我们一起走。列车和星河没少打交道，你所担忧的，也是我们在寻求的答案。再者说，我们随时可以回来让黑塔做研究呀。他现在兴趣满满呢。嗯，这倒不错，还多少能保持点新鲜感。用不着这个小鬼的时候，我也不用操这个心。我是建议你上列车了。你留下对我有那么一点好处，但总的来说没什么帮助。走了记得常回来看看，提前预个约，找艾斯达或者阿兰就行，我好把时间空下来研究你。别急黑塔，艾斯达也在主控舱段，让他也和艾斯达聊聊，好好考虑一下。我在月台等你，你还有事情想做，有人想见吧，不用着急，决定好了就来找我。
Thank you.